此时主播正在直播，还不知道将要发生什么。要把他盯着贝勒，时刻注意贝勒的一举一动，生怕贝勒做了什么让他不高兴的事。我勒个妈妈呀！你可长点心吧，他做的事儿怕是会让你不高兴。此地不宜久留，俺先撤了。然后主播就闻到了一股威力极其强大的恶臭。我操！你这啥了？真的太夸张了，量太大，味道太臭。像存了多年的宿便，又得拿出我的宝藏除臭剂了，除菌率99.9%，就连导致小狗皮肤病的全小孢子菌都可以消灭。生物酶技术从源头分解臭味，清新的花香味，喷小狗、喷马桶、喷狗窝、拖地都可以用，一大桶4斤，能用大半年。现在买就送300毫升试用装。不是，这都不挨揍呀？那俺也来。看俺来泡巨大无比的，一会儿妈妈指定表扬俺。大胖狗疯